就在刚刚开麦，大家如果喜欢，猫和子牙的 PK。那么现在主持人将放出同一段音乐，没有错，两个人将根据音乐展现出不同的特色，表演出不同的才艺。那么兄弟们，第一首就是我们 YY 上最流行，在自己直播间跳 B 类，在九九三跳不 B 类的舞蹈。来，两位如果准备好了，请各位哥 OK 的手势有请。来，鱼宝、子牙准备好了，哥，鱼宝已经 OK， 子牙已经 OK， 没有错，他就是我们的 Party Train。好，两位均采取了利用道具的方式，那我们的子牙采取了呼啦圈性感摩擦法，我们的鱼宝采用的大招是戴帽法，皮帽配皮裤，首尾呼应，撅屁股，没有错。好，兄弟们，如果您支持谁，就投出您宝贵的一票，支持鱼宝投出左侧，支持子牙投出右侧。